穿着白色上衣的男子在夹娃娃机店里探头探脑，见到四下无人，从口袋掏出急迫器，往机台玻璃用力一按，玻璃应声碎裂。男子立刻伸手从里头拿了3C 产品，和在门口把风的女友汇合离开。整个过程不到一分钟。嫌犯与他女友，他们就是横行在大新竹，然后附近针对这个夹娃娃机店的3C高单价商品下手。警方表示，这个鸳鸯道总是开车移动，锁定新竹地区的娃娃机台下手，而且每次都将机台里的音响喇叭等高单价产品洗劫一空。被害业者每次补完货没多久，就又遭到两人破坏，实在被偷到怕了，干脆组成自救会联盟，从远端监看监视器。25号凌晨又发现两个人犯案，立刻报警抓人，总算将两人逮捕。警方清查，两人在新竹县市犯下窃盗案超过10余起，唯独一件是到娃娃机店家拿球棒狂砸破坏，却没带走任何东西。嫌疑人被被害人围捕，然后心生不满，然后去夹宴报复砸店的。郑姓主嫌落网，向警方辩称，他是因为夹不到娃娃，才会气到破坏机台用偷的，还说物品都只有送给朋友，没有转卖，让警方听了傻眼。随后将这对鸳鸯道移送法办，也让娃娃机店家的业者们总算可以松一口气。记者何孟谦、陈昭谷新竹报道。